就是同着网友私信我那几个字，该同你读，哎，我还会蹦多只，叮叮当出来配配几个火字，几个火字头意思。一解的时候呢，哦，就读火；五解的时候呢，伊读炎，因为伊是炎的异体字。咱通常说五角的炎呢是上下角部，而这个呢是左右角部，通常表达炎症啊、发炎啊。一解火读火。五个火读炎，这三个火呢，花是读炎，这个炎呢是表示火炎的意思，也多应于人命。遐四个火呢，四个火就唔读炎了，普通话读作乙，到咱地方上话台本呢是读作乙，吉阳口音就读作乙，这个意思呢是火是猛烈的意思。今天当初聊过了少数的火，一届读火，五届读炎，三届读炎，四届读乙。